女人都在期待专属的白马王子，但偏偏绝配冤家找上门。他是我在世界上看到最油腻的坏家伙。壮壮，上去了。10月27日，中天综合台晚间8点，爱情喜剧《绝配冤家》。总统马英九昨天加码买了5000斤的甜柿，今天立刻拿到总统府来请客。马总统坐车才抵达，绿议员领着十几位士农扛水柿，大声抗议。来哦！民警围成人墙，把士农隔离，双方一度推挤，引爆口角。嘉义水士农多，总统这回刻意前进暴风眼，开启行动中场会。因为啊，手心手背都是肉，不管地方政府谁执政，我们关心的是人民，是人民，是人民，对不对？柿子攻防战中占上风，马总统民调止跌回稳，乘胜追击。今天买的5000公斤甜柿也派上用场，在府内接见电信业老板，每人送一颗甜柿，当场请企业家一起认购。你自己还不是两块？我明明就有41.5元的。你好无聊、哦。要把柿子效应发挥到最大，满派迅速推哭搜影片讽刺蔡振宜。是毛哎、欸。切，骗我没有看过奇异果。我是蔡英文。蓝营全面动员，马总统领军，从中央打到地方，这场柿子大战企图一举拉开马蔡差距。中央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